有民众在树林突然听到了一声巨响，还闻到怪味，却是找不到源头，赶紧的报警。警消到场之后，赫然发现有辆汽车是从边坡滑落到西床。离奇的是，驾驶还在车内呼呼大睡，不过他的头部受伤，警消是赶紧将他抬出送医。昏暗的树林间，警消头戴探照灯，全副武装，将躺在担架上的男子合力抬上岩壁。男子在担架上发出打呼声，头部受了伤，流鼻血。原来他的车辆滑落河床，发出惊天巨响，吓坏附近民众。很大声，像碰撞穿过这个树林的声音吧。然后就怪味道传出来，都没醒啊！你怎么样弄他？我们从底下把他运上来嘛。他都没醒。现场只见整台车栽进草丛，前车头几乎全毁，零件散落一地，由吊车吊挂救援。惊险事故发生在15号傍晚5点多，车子从边坡一路下滑，穿过草丛，掉到干河西床的边坡。民众听闻巨响，赶紧报案。警消循着喇叭声找到在车内熟睡的男子，赶紧将他抬出送医。因这个夜间路况不熟这车辆掉落河床，送往这个阳大医院救治中。那酒车子尚待抽血检验。车子滑落边坡，人却在车上呼呼大睡，令众人不解。而救援民众还表示，车内疑似有啤酒罐和棕色瓶子，到底车祸原因为何，都有待警消进一步调查厘清。记者宜兰综合报道。